朋友们，大家好。清晨呢，菲律宾的海军人员在仁爱礁附近吃了一个不小的亏。这一次可不是隔着老远用水炮啊，或者是两艘船之间的互相喊话。中国的海警跟菲律宾军人都是坐着小艇啊，在马德雷山号附近呢发生了这个肢体冲突，船桨啊、长杆啊全都抡了起来。按照菲律宾军方的说法，他们有一名军人头部被击中了，留下了大概 1.5英寸，也就是大概 3.8厘米左右的开放性伤口。他们人回到马德雷山号以后呢，马上接受了紧急的治疗。这里说清楚啊，这个头部出现的伤口不是网上一些标题所说的脑袋被打裂了啊，可是这件事呢，真正有意思的地方可不是这道伤口。然后船桨、长杆什么都用上了，菲律宾方面呢也吃了亏。但是呢，为什么这个始终枪没有响呢？菲律宾不是天天说自己背后有美菲共同防御条例嘛，是吧？美国事后也马上出来声援。那么真正到了可能改变这个局势的一步呢，菲律宾反而停住了。说白了，菲律宾敢把冲突演给全世界看，声明呢可以写得比钢板还要硬。真正到了要承担后果的时候，手比谁都清楚应该停在哪，对吧？咱们现在把现场捋一遍啊，就是说，根据菲律宾军方公布的初步情况，中国海警21560号舰当时停在距离马德雷山号大约600码位置的时候呢，随后中方放出一艘载有8人的刚性充气艇，一度靠近到距菲律宾舰船20码的地方。菲律宾方面呢也放出了2艘橡皮艇，一艘2个人呢，一艘5个人，要求中方离开。接下来就乱了起来了。菲律宾军方自己也承认，拿起这个船桨啊，驱赶中方。混乱中呢，一名中方人员用菲方所说的木质警棍击中了菲律宾人员的头部。菲律宾还说呢，他们有一艘海军橡皮艇受损。当然了，这个是菲律宾的说法啊，咱们中方的说法呢，完全跟他们是相反的。中国驻菲律宾使馆表示，咱们在仁爱礁附近呢是例行巡航，是菲律宾人员无视警告，先用船桨、长杆攻击咱们的海警执法人员，还蓄意冲撞咱们的船只啊。一个说中国海警暴力攻击，一个说呢菲律宾挑衅动手，双方都给出了一些画面。现有的视频呢，至少能看到就是菲律宾军方人员啊，挥舞着船桨驱赶咱们中方的海警，但这些片段没有完整的记录冲突开始的过程啊，有这么一丢插头去尾的意思啊。咱们这个也不在这个事上面做深究，毕竟咱们也不在现场，所以说到底谁先动的手呢？我们就不去补这个剧情了。不过有一点明摆的呢，是冲突到了近距离抡船桨、抡长杆的程度呢，菲律宾方面确实也有人员受伤，可现场仍没有升级到用枪械。为什么？因为菲律宾不想把事情搞大，对不对？很明显的嘛。他想把事情闹大呢，但是又没有这个闹大事情的这个兜底的能力。船可以往前顶啊，记者可以带上，摄像机可以全程开着，对吧？中国一来，画面立马发给国际媒体，有人受伤，外交声明立刻跟上。这一套操作，菲律宾已经很熟练了，咱们这么些年听的也不少。可摄像机能够帮他制造舆论，不能帮他承担后果呀，是吧？西方媒体可以替他喊疼，但是能不能替他把这一拳接住呢？菲律宾为什么总要在南海制造这么大的动静？因为南海如果长时间的风平浪静，美国为了不断强化在菲律宾的军事存在，日本为什么还要给装备？
西方媒体为什么要围着菲律宾去转这个事儿？菲律宾需要用冲突去证明自己的战略价值。说的难听一点，就是一个棋子突然间想让棋手记得自己还是一个棋子，还有这么一颗棋子，那就得时不时的晃了两下。可其实有些时候容易犯错呢，就是晃着晃着就觉得自己是棋手。不是咱们平时开玩笑，有时候狗叫着叫着你不理它，它都觉得自己是狮子，是吧？仁爱礁这次冲突就是明显的告诉他们，中国出动海警不等于中国身后只有海警，海警在现场说明事情还是可控的范围，还在执法的层面，说明咱们中国没有主动的把它推演成军事的冲突，没有把它升级。中国不愿意把这个事做大，不等于没有能力把这个事做大。克制是强者控制力量的方式，不是弱者缺少力量的证明。菲律宾现场面对的呢，实际上其实只是中国的8名海警，可是他们真正忌惮的是后面的海空力量、造船工业、补给体系，还有长期的部署能力。一次对峙，菲律宾可以调几艘船，找几家媒体拍出一段很悲壮的视频给大家看，可是要较量到3个月、5个月、半年、几年，船坏了谁修啊？人员怎么换？补给哪来？下一艘船什么时候下水？谁能在同一片海域待得更久？这个应该才是重中之重吧。现代海上博弈呢，不是谁在镜头前表演的更悲壮就有道理，而是谁能在1年365天都出现在那里。菲律宾可以靠情绪的冲一次，中国靠的是整个体系一直都在，这个高低就显而易见了。一次冲动可以剪成英雄短片，长期较量呢，却会把真实的家底一层一层的拔出来。再看美国的反应，那就更有意思了啊！冲突发生以后啊，美国国务院很快谴责中方所谓的危险和侵略性行为，澳大利亚也表示关切，标准动作来得非常的快。谴责、关切、坚定的支持一样不少。可菲律宾前线人员真正拿到的是什么样的后果？是一份措辞强硬的声明，不是一张可以放心升级冲突的支票。你说这可笑不可笑？到目前为止啊，没有任何官方宣布这个事情已经触发了美菲共同防御的条约，这个是不是就很玄幻？声明来得快，不等于航母来得快。外交声援和军事介入从来不是一回事啊！如果现场真的响了枪，出现更严重的伤亡，整件事它的性质就完全改变。美国要不要介入？介入到什么程度？愿意冒多大的风险，都不是一句坚定支持的口号可以解决的啊！共同防御条约也不是外卖订单，不是菲律宾按一下按钮，美国的航母就自动能到自己家门口啊！真的来到了中国承担的军事对抗风险的时候，美国首先算的一定不是你菲律宾委不委屈，而是美国要付出多少东西，能换回什么东西。国际政治呢，没有免费的保镖，只有算盘打得很精的合作伙伴。美国可以替菲律宾递话筒，但真要与中国摊牌呢，话筒马上就会变成计算器啊！美国当然愿意让菲律宾给中国制造麻烦了，因为情报可以给，装备可以卖，声明也可以发，而主要的风险承担是菲律宾，也就是说后果嘛，就是菲律宾自己承担了。菲律宾现在最大的幻觉呢，就是觉得美国愿意利用自己，理解成自己是美国一方有力的合作伙伴，美国愿意为自己承担一切。事实真的是如此吗？美国希望菲律宾勇敢一点，最好能牵制中国，但又不能勇敢到真让美国
兑现最昂贵的承诺。说得再直白一点，美国想让菲律宾成为一根扎在中国周边的针啊，却未必愿意为了保护这根针，把自己的手也搭上去。这次冲突发生的时间也很敏感啊！中国外长王毅、美国国务卿马尔科·卢比奥，还有东盟各国的外长正准备着已经前往马尼拉参加相关会议。7月21日，菲律宾总统马克思召见那个中国驻菲律宾大使景泉。路透社等媒体报道呢，中菲双方随后相互召见了外交代表，进行了交涉。菲律宾当然希望呢，这次冲突带进东盟的会场，最好让整个东盟站到自己的身后。可是其他东盟国家会不会陪他一起往前冲呢？我看未必。这些国家同样要维护自己的利益，但他们更加清楚啊，中国就在这里，美国隔着一个太平洋，是吧？邻居之间呢，可以有分歧，也可以谈判，甚至呢会发生一些摩擦，可不能天天想着把远方的大国叫到家门口来点火，是吧？然后期待这把火只烧别人不烧自己，这个是不现实的嘛。菲律宾想象的画面呢，是为自己的这个冲突啊，自己振臂一呼，然后整个东盟一起围住中国。那现实却可能是他站在那儿喊半天，回头一看，其他国家该怎么样怎么样，是吧？还在研究怎么避免选边啦，怎么继续跟中国合作呀，是吧？他想拉一支合唱团，最后真正唱到高音的只有自己，这个画面是不是觉得很喜剧？讲到这里呢，开头那个问题就有答案了。船桨跟长杆都用上了呢，菲律宾为什么还是不敢让枪响？说到底4个字，代价太大了。他在中国近海方向没有持续的力量优势，他拿不准美国为什么会介入。他也知道，如果自己先使用致命武器，苦心经营的受害者形象可就当场破产了。更现实的是，办公室的政客可以拍桌子，真正坐在橡皮艇上的人更加明白，口号呢不能拦截船只，选票呢也不能充当救生衣。最讽刺的地方呢就在这里了，最希望冲突发生的人呢，往往不在冲突的现场，真正可能付出代价的人反而最后清楚这一步不可能随便迈出去。政客负责把话说满，前线人员负责在红线刹车。菲律宾以后会停下来吗？恐怕不会。这套做法能转移国内矛盾，能争取到美国的援助，也能帮一些政客塑造强硬形象。既然政治上有权益，他们就会继续，所以以后大概率还是这个循环：靠近拦截、喊话、拍摄、抗议，然后呢，它每天就迅速发生。这一段时间基本上都是一个套路了，反正隔一段时间就再来一次咯。菲律宾无限接近的冲突呢，却不愿意真正承担后果，这就是我们看到的。他不知道中国有多强吗？只是在政治上装作不知道而已。承认事实就必须要调整政策。调整政策之前呢，塑造一个这个强硬的形象那是很有可能要破产的。所以说明知道算盘打错了，还是要把算盘珠子拨得震天响我觉得真正该问的应该是美国还会不会帮他发声，而美国把自己推到最前面以后，第一轮的后果到底由谁承担？世界上最危险的靠山不是没有力量的靠山，而是有力量有算盘，但却总想把代价留给你的靠山。美国得到了一枚牵制中国的棋子，菲律宾得到了一份声明，至于伤口和风险却只有菲律宾自己带回去。所以这次菲方不是完全没有还手，他们确实拿着船桨驱赶了咱们的中国海警，
但他们不敢把冲突升级到枪火，因为军事、外交、政治这3方面的代价，他们承受不起。不是没有情绪，而是不敢让情绪去决定一个国家的命运。这也不是他们国家想看到的，也不是完全不相信美国，而不敢把自己拿去检验作为美国合伙人的承诺到底有几分成色。嘴上把共同防御条例说成护身符，真到现场却没有人敢拿命去验证它到底灵还是不灵。镜头可以剪辑，生命可以重写，真正升级的后果却没有撤回键。各位觉得菲律宾这次在精确试探中国的底线，还是已经被自己的强硬宣传夹住，只能一次次继续往前演、往上演？评论区说说你的看法。